今天不會都是壞事，已發生的讓你牽掛，未發生的讓你擔憂。史努比的定心禪智慧作者，谷川俊太郎出版社，三彩文化股份有限公司。你是否常常想太多？已發生的事讓你牽掛，還沒發生的事讓你擔憂。這本書用史努比的幽默與禪意，教你放下煩惱，活在當下。禪的智慧，漫畫的療癒。生活不如意時，翻開這本書，讓史努比用簡單的圖文，安定你的心。面對打臉、低潮、焦慮，書中提醒我們，生活就是咬牙走下去，但你不必孤單。史努比會陪你一起走，輕鬆閱讀，深刻感受每一頁都是一句溫柔的提醒，每一幅圖都是一種心靈的撫慰。適合誰？正在面對壓力的學生或上班族，喜歡史努比，喜歡療癒系書籍的人，想學會放下，活得更自在的人。一句話推薦：你無法控制所有事情，但你可以選擇用溫柔的心面對它。